今天呢，就讲第12篇的痰饮咳嗽病。这篇原文呢，主要是讲痰饮病，是痰饮病这个专门一篇来讨论的。至于咳嗽呢，它是痰饮病里面的一个症状，多数出现在呢这个支饮或者是狭义的痰饮病里面，所以它不是一个病。咳嗽上气病篇它会详细讨论咳嗽上气，所以这里呢就是痰饮病的一个症里面的一个症，它不是一个病。所以主要就是讨论这个痰饮病。那么经匮里面讲的痰饮，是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这个痰就是稠浊者？我们后世的概念呢，就是稠浊者。我们现在的概念是后世的中医医家认为稠浊者为痰。痰其实是水液经过阳气的熏蒸以后变成稠浊的，所以呢，稠浊者就为痰，清晰者就为饮。刻出来的痰是清晰的，有起泡沫的，或者是白而浊的，那么这个是饮。更清者就为水了。那么经匮讲的痰饮病究竟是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稠浊者？我们来看看痰字的含义。首先我们来解释一下这个痰字的含义。痰最早呢是见于《神农本草经》，本来《神农本草经》是4大经典的著作，但是现在就给中药学代替了。那么最早呢，这个病字头的痰是见于《神农本草经》的巴豆，他讲到巴豆有可以治疗流饮痰披，第一次见到这个病字头的痰。那么这个痰在古时候是作为淡，它的痰跟淡的含义是相通的。这个淡呢，3点水这个淡呢，跟这个3点水一个沾字的淡又是相通的。那么这个淡3点水一个沾，这个淡它的意思是什么呢？是水液荡荡动摇，在湖里面江河水里面荡荡动摇，水液动摇的意思。所以在我们这个中医的书籍里面，历代的中医书籍，有的人将这个痰饮呢当作写为是淡饮的，有的书呢写为是淡阴的。为什么写淡阴呢？因为饮为阴邪，
所以又叫做淡阴。有的书呢，它写作痰阴，就有几种写法。同学们如果以后看书的时候看到有3个不同这个称呼的，都是属于这个痰饮。因为这个痰是水液荡荡动摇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想象经会里面所讲的痰饮，它是指稠浊者还是清晰者？清晰者，清晰者，或者是更清者啊。所以这个痰饮呢，实际上就是指水饮。实际上是指水饮。那么这个水饮，唐慧琳他写了一本叫做《一切经音义》一本书，他是专门讲经典著作某一个字、某一个词，它的含义是什么的啊？唐慧琳写的，他说：“淡阴乃胸上液也，是胸膈上的水液。”他说淡阴是胸上的积液，经方呢多着淡饮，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痰饮实际上是水饮了啊，清晰的，不是我们现在概念当中刻出来的稠浊者。经会里面它没有这个刻痰的名词，没有这个，都叫做什么呢？叫做浊土，浊，或者是浊土咸沫。它不称痰，叫做浊土啊。浊土就是实际上这个跟我们现在概念当中的痰呢相类似。这个是痰的含义。那么什么叫做痰饮病呢？概念，痰饮病的概念。痰饮它是由于人体在其他病变的过程当中产生的水液停留于局部引起的病症，它是其他疾病由于影响到人体水液的代谢。同学们，大家还记得吗？人体水液的代谢跟哪些脏腑的关系比较密切呢？肺、脾、肾、三焦，是吧？由于其他疾病影响到这些脏腑的功能失之了，就影响到水液的代谢。水液的代谢失之了，不能够正常的排泄了，就引起呢水液停留在局部。注意这个局部2个字，局部，它不是停在全身啊。如果水液停在全身，会引起浮肿的，那就叫做什么病了？水肿病。所以呢，痰饮病跟水肿病的不同点就在于，水肿病是全身的水液停止，那么痰饮病是水液停留在某一个部位而产生的病变，就叫做痰饮病。那么这个痰饮，它是
某些疾病的病理产物，是吧？比如说这个胃肠病，慢性的胃肠道疾病，它可以引起呢这个水液的代谢失智，于是呢就会产生水液的停留，所以它是某些疾病的产物。可是当它形成以后，它又是可以产生很多病症，很多病症啊，所以它又是一个病因，它既是生理的病理的产物，又是痰饮病的病因啊，这个就是痰饮病了。那么经会讲痰饮病，由于水饮停留在局部，所以水液停留的部位不同，它就会产生不同的症状，是吧？于是呢，就痰饮病呢就有广义和狭义之分了。广义的痰饮病是指呢，凡是水液停留在局部而产生的病变啊，不论你停留在哪里，你停留这个部位产生的病变就叫做痰饮病。它包括停留在胃肠道的狭义痰饮，停留在血下的咸饮，停留在皮肤肌肉关节的溢饮，停留在胸膈的脂饮，这个是广义的。狭义的痰饮病呢，就是这个，实际上就是指饮血停留在胃肠间的病症，由于它的停留而产生一系列病变啊，这个就是狭义的痰饮病，是指胃肠道的，停留在胃肠道的。这个呢，就是狭义痰饮病和广义痰饮病的区分。下面呢，我们就来介绍痰饮病的成因、辨证和治法，以及它的预后。第一个是成因。第12条原文：夫病人饮水多，鼻暴喘满，凡失手饮多，水停心下，甚者则积，微者短气。脉双弦者寒也，皆大笑后散虚，脉偏弦者就饮也。这条原文呢，他就讲到痰饮病的病因、成因啊，包括病因、病机啊，症状会产生什么症状啊？那么，夫病人饮水多就鼻暴喘满，这个病人是指什么呢？就是有其他病的人啊，比如说这个有肝硬化腹水的、肝硬化的啊，有胃肠道疾病的，有肾病的啊，有这些人呢，或者是肺部有病的人，长期哮喘咳嗽的人，这些都是啊，或者是其他病的人。那么由于他其他脏腑有病，他呢，由于脏腑之间存在着这个生克成侮的关系，比如说肝脏有病，你说会不会影响到脾胃呢？会的。所以呢，肝有病，它也可以出现脾胃运化失之的症状。
像这种肝有病的人啊，就是指有其他病的人，包括其他脏腑了，包括肾了啊等等。如果他有病，影响到水液代谢有关的脏腑，这个时候呢，如果饮水太多了，鼻暴传满，你饮水太过多了，就容易产生一时性的暴，就是突然啊，鼻暴传满，这个暴就是突然鼻暴传满，就是突然会产生呢气喘和胀满，是指哪里胀满呢？饮水多会哪里胀满呢？胃脘胸膈这里会胀满，同时呢，由于水液停在这个胃脘呢，就会影响到人体气机的上下出入。我们知道，肝在人体的哪一边？肝气啊，左边。肺呢，在右。对了，肺气要下行，肝气要上行啊，所以右下左上人体的气机。如果现在水液停留在胃脘太多了，你喝的太多了，就影响到人体的气机的上下出入，尤其是肺，于是就会产生一时性的突发的气喘，腹部胃脘部胀满，是吧？这个是其他病产生的症状。那么痰饮病呢，它主要的这个脏腑呢，最重要的是脾胃，因为脾主运化水湿的，所以重要的问题在于中间那一句：凡食少饮多，水停心下，盛者则忌，为则短气。啊，食少。食少是什么意思呢？为什么这个人会食少呢？就是因为这个人脾胃不好啊，脾胃虚弱，运化水湿的功能失之，食少。而饮水过多，这个饮水太多了，那么脾胃呢就不能够运行这些水湿，不能运行水湿，就会引起呢水液就停留在胃脘，于是就会产生因为水饮的停留而产生症状了。第一个，盛者则忌，就是说水液停留比较多的严重的，就会产生心下悸。这个心下悸呢有两种临床表现。第一种临床表现是心下，就是胃脘部呢跳动感啊，水液荡荡动摇，在胃脘部啊，尤其是坐着喝水，然后躺下去的时候，就会听到在肠啊、胃脘部啊，就会作响了，咕咕咕，就作响啊，产生心下悸。第二，水饮它可以上逆，影响到什么呢？心脏。所以水气凌心，尤其是躺下去以后，它就心跳啊。盛者则悸，悸就是包括胃脘部的跳动、水液跳动，还包括心悸。同学们要注意，凡是病人说来看病的时候，他说我躺下去的时候就会感到心跳和气喘，你说这个是实还是虚？实症。对了，这个是实症，是水饮内流，一躺下去以后呢，水饮上逆，阻塞气道，或者是水气凌心，它就产生心悸气喘。实症一定要祛痰啊，不要乱补。
补了，反正它水饮不去，是吧？所以要问清楚这个肾者之气，微者短气，轻微的，如果水气比较轻微的，就会影响到人体气机、肺、肝这些气机，包括胃气的下行等等，它就会影响到气机的升降出入，于是就会产生短气。短气实际上就是呼吸呢比较短促，不是深长。正常人的呼吸是比较深长的，它是呼吸比较短促，这个就是短气了。盛者则气，微者短气。所以从这条原文呢，我们就可以看到，痰饮病跟哪个脏腑的关系最密切？脾胃，是吧？尤其是脾的运化功能。那么是不是跟其他脏腑没有关系了？不是的。他这里呢，张仲景只是强调脾很重要，因为脾为生痰之源，是吧？肺为除痰之器，所以呢，他强调痰饮病跟脾胃关系最为密切，其次是肺，还有肾、膀胱以及三焦的输布水液的功能也有很大关系的，千万不要忘记了这个就是痰饮病的病因、成因。然后就讲到痰饮病怎么辨证。刚才讲了，痰饮病是饮邪停留于局部身体里面的任何一个地方引起的一种病，由于它的停留才会产生那么多病的所以呢，痰饮病可以分为根据部位的不同，可以分为狭义痰饮、咸饮、易饮和滋饮。那我们就看看原文的第一条和第二条。问曰：夫饮有四，何谓也？是曰：有痰饮，有咸饮，有易饮，有滋饮。问曰：是饮何以为易？是曰：其人肃肾精少，水藻长间，粒粒有声，谓之痰饮。饮后水留在血下，咳唾饮痛，谓之咸饮。饮水流行归于四肢，当汗出而不汗出，身体疼重，谓之易饮。看你以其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谓之滋饮。这条原文很重要，它是讲四饮的主症所以一定要背熟的。狭义痰饮病是饮邪停留在胃肠的，它跟脾胃有直接的关系它的主症是什么呢？其人肃肾精少，水藻长间，粒粒有声。肃肾，什么叫做肃肾？平肃。他一向以来这个人的身体呢是比较可以的，比较胖的肃肾。但是得了痰饮病以后，自从有痰饮停留以后，他逐渐消瘦了，肃肾精少。为什么得了痰饮病以后他会逐渐消瘦了呢？因为脾胃是后天之本是气血生化之源是吧？所以现在脾胃健运失职了，我们喝下去的水以及吃下去的东西，水谷它不化为
精微来营养全身了，而化为什么呢？化为痰饮了，化为痰饮了，停留在局部了啊，所以就会出现肃肾精少。水走肠间，粒粒有声。最重要的问题是什么呢？你怎么诊断这个人胃肠道有痰饮停留呢？是肃肾精少吗？不是，就是这个水走肠间，粒粒有声。这个是饮邪停留在胃肠荡荡动摇所产生的症状，这个是根据辩证的关键，是吧？辩证的关键。所以水走肠间，粒粒有声是它的主症之主症。那么同学们会问，这个水走肠间，粒粒有声临床上有什么表现呢？首先它停留在肠间，肯定它的肠鸣音啊，亢进，肠鸣音亢进。如果它停留在胃呢？水停留在胃，不在肠间，真水音。什么是真水音呢？如果停留在胃，它水在胃里面，这个人一定会感到胃脘部这里很胀，饱饱胀胀，有时会恶心呕吐的。同时你检查他的胃部的时候，这个病人呢平卧在床上，然后你用4个手或者5个手指按在这个胃脘部，轻轻的压一压，冲一冲，你就可以听到里面的水音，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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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冲就可以听到，这个叫做真水音啊。那么有的人停留在肠间，不单只是肠鸣音亢进，如果这个人他产生了由于痰饮的停留产生了这个肠道的阻塞，不完全性肠梗阻，会产生什么症状呢？它会产生气过水泡音。气过水泡音是怎么样的呢？就是病人你用听筒听到他这个肠就是肚脐这个左右或者是上下，尤其是这个左右上这个下面，可以听到什么呢？病人会出现肠鸣音亢进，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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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就一个水泡音，最后有一个水泡破裂的声音，咕噜咕噜咕噜，噗，啊，咕噜咕噜噗，这个就叫气过水泡音，有一个水泡破裂一样的声音，叫做气过水泡音。这种呢，多数见于肠梗阻，不完全性肠梗阻病人才可以听到啊，这些呢都是水走肠间，粒粒有声的证据啊，就说明他肠道是有水饮的啊，这个是它的主症。第二个呢是眩饮，饮后水流在血下，咳唾隐痛，水流在血下，那就是2个血下的部位了，是吧？如果水饮停留在血下呢，病人会产生这个咳痛，一个咳嗽，一个吐痰。第二呢，一咳嗽的时候呢，这个血下呢
它就会疼痛；不咳嗽的时候，它就有胀满的感觉；一咳嗽的时候呢，血下就会作痛，叫做咳唾隐痛。那么为什么水饮停留在血下的部位会产生咳嗽、吐痰，会产生血下痛呢？它跟哪些脏腑的关系比较密切呢？我们可以看到两个血下，是吧？肺和肝的关系密切。那么饮血停留在血下的部位了，就影响到肺气的下降，是吧？于是肺气不利，肺气就会上逆，所以就会咳嗽、吐痰，甚至出现呢气喘。这是第一。第二呢，当病人一咳嗽的时候呢，血下就会作痛；不咳嗽的时候呢，血下都有胀满的感觉。一咳嗽他就痛了，为什么？因为咳嗽的时候，气和水呢互相冲击的，气水相击，牵引到血下呢作痛，就是肝气不利，肝经气机不利，影响到气和血的运行，所以它就会作痛了。这个呢，至于眩饮，它怎么诊断呢？临床上怎么诊断它是眩饮呢？我们呢，单靠这两个症状还不足为作为眩饮的诊断，因为呢，有其他病变的人也可以产生咳嗽、气喘和血下痛的。咳嗽以后血下痛，第一个就是外感咳嗽，尤其是有肺部感染的人，一咳嗽痰又多又难咳出来，他就要用力，一用力血下就作痛，也可以出现气喘、咳嗽、血痛，还有这个肝气犯肺，所以呢，这些病也可以出现相同的症状。那么临床上我们怎么诊断呢？最好的还是西为中用，拿西医的检查方法来作为诊断它眩饮病的根据。什么？可以做两种检查，一种是什么？一照 X 光片，是吧？可以知道，他就可以看到胸膈有积水了，然后再做一个什么呢？B 超声波，可以确定现在胸膈的积水究竟有多少？这个我们呢前2年呢就收过一个女病号，48岁，感冒以后1个月前，不是我看的时候已经2、3个月了，3个月前她就是感冒，先有感冒症状，喉咙痛、咳嗽这些症状，后来呢出现严重的胸部积水，一照右膈右的胸膈呢积了2/3的水，肺呢都给它挤压缩了，不能平卧，只能够躺着睡觉，这个靠着睡觉。我们伤寒教研室的老师主管的，那么他呢给他抽了
进院以后1个月，给他出了10次胸水，出1次就300，出来以后不到2天又长回去了，又很辛苦了，他又要求出，一共出了10次，结果呢，最后呢，这个老师已经住了1个月了，除了10次胸水还是那么明显，又有低蛋白血症，下肢浮肿，腹部肿胀，胸部胀满，很严重。后来呢，他没有办法了，他说：“廖老师，你来看一下吧。”我说：“是什么病？”他说：“是胸积水。”我一看呢，病人讲话都没有力气，短气乏力，不想吃，下肢浮肿、便溏，这些是什么症状？脾虚了，水饮内流，脾虚产生的水饮内流，它不是它留在这个腹部，也留在下肢，还留在胸膈。其次呢，不能平卧，他大便好像不溏，已经4天，我看的时候他说4天没有大便，腹胀，留在胸膈，小便短少。这个是什么症呢？我认为现在呢，由于这个病人呢，脾虚，水饮内流，留在腹部，留在下肢，留在胸膈，变成了上中下三焦都有水饮停留了。那我用什么方呢？用金匮的防己黄芪汤健脾利水。第二，用己焦利黄丸，下面讲到，跟他泻水饮。结果呢，开了以后，那么我2个星期都因为要上课，我就星期1没有办法去查房了，2个星期，第3个星期倒回去。那么主管老师就跟我讲，他说：“廖老师，那个病人吃了以后呢，1个星期比1个星期好，现在2个下肢不肿了，他能够平卧了，而且呢，胸水已经消了60%到70%了，情况很好。”所以他要求呢，叫我再看1次，然后他想出院了。后来我就用参苓白术跟这个防己黄芪汤再继续用，然后再加上1个听离子，我就没有用大黄了。所以呢，这个水饮停留在胸膈部的时候，最好做 B 超和 X 光，来确定是不是有隔间有水然后呢，就是一饮，饮后水留在血下就咳唾饮痛是咸饮，饮水流行归于四肢。这个四肢呢，它就包括肌肉，四肢的肌肉、皮肤、关节归于四肢。当汗出而不汗出，身体疼重，身体疼重才是易饮的主症。疼，为什么会身体疼？肌肉疼包括肌肉疼痛，包括关节疼痛，都是疼。水和湿都是同样的一种物质，是吧？它水湿容易流于关节，它就引起关节的疼痛，甚至肿痛，是吧？流于肌肤，引起四肢的肌肉沉重疼痛。因为水饮停留的部位呢，它阻碍了营卫气血的通行，不通则痛，所以就会产生痛。所以关键是什么呢？关键要气湿你用那么多止痛药都没用了，它湿不去
阳气不通，气血不通，始终都会痛。疼，一个是重，注意这是2个症状不要忘记了，阳气不通，气血不通，阳不通这气血就不通，不通就痛。重就是水是属于粘滞的沉重，这个是饮水流行归于四肢的表现。如果一个人他的肺的正常的宣发输降功能是好的话，总是你有水液来到这个四肢的皮肤肌肉，那么它能够宣发，能够有汗出，那个水饮就不停留，是不是水饮就不停留。现在问题呢，就是当汗出而不汗出，就是说由于某些因素的影响，造成肺的宣发功能失职了。什么情况呢？多数见到的是外感，由于外感风寒引起呢，寒邪它是主收引的，收引，那么它毛孔就闭塞，是吧？就影响到肺的宣发。这个时候由脾胃上输来的水液在皮肤，它就不能够随着汗出而解了所以当有外感风寒的时候呢，这个人就会出现当汗出而不汗出不汗出，水液就没有办法消散，是吧？它就会继续的留着在皮肤肌肉关节，引起疼痛。所以这个意饮呢，跟哪些脏腑的关系要密切的？一个是脾，是吧？脾是运行水湿的，是吧？它运到四肢去，跟脾有关。还有呢，跟肺有关。所以我们要开发腠理要这个开鬼门什么叫做开鬼门对了，发汗，要发汗，开鬼门，使到这个水饮呢从汗出而解所以呢，这个一饮就是四肢的问题了。第4个是肢饮，看你以息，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以息。什么叫做以息呢？就是倚机而息。倚机就是靠着椅子来休息来睡觉，是吧？倚机而息，它不能平卧如果它平卧的话呢，水饮就上升，阻塞气道了所以呢，这个人倚机而息。那么肢饮的部位在哪里呢？在于胸膈。又叫做膈间水液停留在膈间，膈间是指哪里呢？是指，如果是以解剖学上来讲，这个膈间是指横膈，横膈的周围上下，尤其是横膈以上，横膈以上就会跟哪些脏腑的关系密切呢？肺和心，是吧？肺和心。横膈以下呢，它就有跟胃有关，是吧？所以肢饮呢，它的主症主要是指横膈以上的，但是它也有出现呢横膈以下这胃脘部的症状的所以呢，这个水饮停留在胸膈间，
横膈腱。